我们今天看到了台积电今天再一次带头冲关，股价来到了近2年的新高。纽约时报形容台积电是全世界最重要的公司，不只是在美国，在日本设厂今天都传来捷报。而台积电的半导体圣杯1奈米、2奈米厂，更是在台湾传出要遍地开花。杰明告诉我们，从一开始说要落脚桃园，后来落空了。上个礼拜说在嘉义。今天又传出高雄也有机会，到底谁在抓着台积电，到处让它变成了政治筹码呢？今天真的，一开盘又看到了1奈米已经确定了，几乎是确定啊，就是高雄另外拿出35公顷的土地要来迎接1奈米啊，这是这个陈其迈的胜利啊，从2场2奈米到3场2奈米，到现在1奈米全部收刮到这个口袋里嘛。那背后是什么呢？今天最近这2天呢，《纽约时报》呢直接就不客气了，他说全世界只有一家公司，它叫台积电。如果它出现什么问题，全世界都会出问题。全世界没有一家公司可以像台积电这么的具有影响力。好，那当然在这个情况之下呢。另外一个角度，彭博也跟进，他说这个因为拜登的选举已经越来越接近了嘛，因为10月就选举，那现在呢，台积电已经决定要把它的这个第2期的这个建设呢延到2027年，第1期的还没有打算什么时候正式供货哦，这件事让拜登很紧张啊。那为什么？因为没有给钱啊。那为什么这个很丢脸？因为我讲这个，我先讲一下那个熊本啊，熊本太夸张了，这个真的夸张，这是叫做建厂奇迹。我们知道你他乡异地哦，这是第一点，好，人生地不熟吧。你在2021年10月2号说宣布要盖这个盖这个1厂，结果今年的2月24号就已经盖完了，而且就正式出货了，没有那么快啊。但是你这背后什么东西砸钱呢？日本几乎付了1半的费用啊，所以看在这个美国拜登的眼里面，快要哭出来。你不给啊？人家要盖第2厂了，还不快给？对，你还不赶快给？所以这个可能在3月底呢会有一个巨额补贴。那你要补贴就不直接说给台积电嘛？没有，360亿美金还是要跟这个英特尔跟其他公司来分哦。那当然，美国这个情况下，当然背后一定有它的算计，因为选举快到了。但是以下内容呢，当然就是嘉义县最欢乐的方面哦。那当然我们知道，你刚才讲问我说台积电是不是很好筹码哦，在这个感恩会里面就看得出来嘛哈。因为前阵子传出来1奈米会到这个嘉义县哈，但是后来证明一件事，应该是。那个 CoWoS 说高阶封测呢会到这个嘉义县，因为土地面积不够。好了，重点来了。这时候赖清德在感恩潮，因为这次嘉义县选的还不错嘛，他就说一句话说，翁章良，请问一下，台积电会不会落脚在嘉义县？这不就是你赖清德最清楚的吗？总统奏球让你杀，你还不说是？果不其然，下面就还没等翁章良讲，下面就欢呼一片了嘛。他就说一句话说啊，你们议会啊，你们的县长啊，好，都会一起努力把这个事情完成，对不对？好，那下面就说对，很厉害嘛。那当然这句话这背后讲的是什么呢？最后讲的是台积电的布局越来越清楚嘛，就是1奈米，好是在这个就是高雄嘛，那高阶封装好就在这个嘉义县嘛，好，这是我们最近最凶猛的两个投资。好，当然最重要的事情是这边还带了一件事情，1.4奈米呢在台中，但是土地到目前为止还不确定。不过这一讲到这个就会讲到张善政呢，好，张善政说一句话说，一把辛酸啊。你土地都还没有整合的时候，你郑文灿跟我说台积电要来了，那问题是那旁边的土地都没有整合啊，而这个所谓的1.4奈米这个事情，很急啊，这个2奈米事情很急啊，好，所以这个台积电这个事情呢，他认为这是一个选举操作。不过整个而言来说，台积电重不重要？好，很重要，但台积电缺不缺水啊？这件事情恐怕要谈啊。好，杨明，我们来看到，如果像张善政说的，台积电这议题分明是政治操作的话，那好啦，以后4年台积电在台湾的什么投资，直接就在绿营执政的少数几个县市就好啦。其实你会发现不管是高雄，不管是嘉义，都是在绿营执政啊。对，那其实他现在大概非绿营执大概就在中科为主哦。不过，其实张善政讲出一个大白话啦。当然，因为他那个是在地方选举前抛出说要在桃园设厂，结果没想到地方选完，去年马上这个龙潭这个3期的这个扩厂的计划，马上就生变了。对，所以大家才会觉得，是不是
这是里面有政治因素在干扰。你要知道，台积电从来没有对外证实过这些讯息，包括现在的嘉义都还没有官方的说法，都没有证实。上个礼拜我看一则新闻标题说，嘉义房价已经应声涨一成，没错，昏倒，没错。不过为什么台积电必须要跟着执政党走？对哦，第一个，它在所谓的国际上，它变成是一个所谓的台湾概念的台湾之光。对哦，台湾队长，没错，它某种程度就是我们半导体产业的龙头嘛。那护国神山的角色，这个不是谁能够取代的。所以当今天日本要、德国要、美国也要的时候，我们台湾哪些县市能把台积电在台湾的根留得更深、更远、更稳？那当然，这个就考验民进党政府的手腕，而民进党政府都很清楚啊，我们台湾的这个制造业面临哪些问题？缺电、缺水、缺工、缺什么的？对，那第一个，他要提供的是土地，就是执政县市，在民进党南部的执政县市，它有足够的土地可以提供，这没有问题。第二个，其实缺电、缺水的问题都要靠什么？中央支持。对，你的能源配比，你的包括像现在台积电主要是以绿电为主比如说到时候光电。在嘉义它已经有很多的这个厂了，那包括沿海有所谓的风场，他们的这个优先输送给台积电等等这样的一个模式，都必须要中央跟地方极力配合，才有可能达到。所以我必须说，这个叫做选场的政治学，那这个政治学是台积电现在的必修课。说为什么？你看为什么民进党那个丢了桃园，结果台积电就会转弯？其实不是转弯，是因为中央跟地方政策上就不会有配合啊！你看那个抗争的什么这个抗争的民众啦，然后呢说什么电有问题的，一大堆问题。那所以我必须讲这一次只是证明了未来我们的执政党要靠台积电来造势。那我只能靠执政县市中央地方配合，让台积电变成所谓的不只要护国还要护绿。好，杰明。刚刚讲到了一句话，我觉得超有滋味的。地方政府为了抢台积电这个圣杯，都说来水电没问题。问题是纽时眼中台积电这个全球最重要的公司在你们台湾，可是彭博就直接打脸你们，警告你们，今天台积电最大的软肋也在台湾。水真的没问题吗？电真的没问题吗？问题可大了。对，没想到台电的亏损已经惊动了彭博新闻啊！当然，他是研究台积电，因为台积电在未来必须100%用绿电，所以他们认为说呢，那就去解释一下。他们发现到一件事情是，台电2023年亏钱，2024年恐怕亏的不会比2023年少。但是问题来了，好，亏钱是一回事，我们说亏钱这回事，那你要慢慢去解决。但问题是，投资绿电，它要花更多的钱。当你核电不再使用的情况之下，你投资绿电那是巨额的钱。因此，彭博新闻就质疑一件事情说，到时候击垮台积电的恐怕不是中国，恐怕击败台积电的是台电的亏损，没有办法足够绿电来供应给台积电所需要的，这才是击垮台积电真正的理由。事实上，你可能很想象一件事情就在最近发生的事情，这个是什么呢？是在高工局的西湖这个服务站是怎么样？有眼尖的朋友发现到，有50多棵路树呢，直接躺平在地上，或者被剪枝了。可是我们知道，去西湖的这个休息区，你会知道在这个停车场呢，绿树如茵有100多个停车位，旁边的树木，你看现在树木全部被移走了，那改成什么东西呢？改成太阳能光板。那这个事情引爆了这护树团体说这到底怎么回事啊？为什么为了这个光电板要把树给处理掉呢？好，那当然这个杨琼英就说一句话，这简直本末倒置嘛，因为绿电绿的意思就是森林嘛，就是没有减碳嘛。你怎么为了太阳能板就把这些树全部都，而且现在才知道是移植啊？可是大家觉得你是砍树啊？砍树弄绿电，这是怎么回事呢？好，那当然，我觉得这个事情恐怕会让大家所担心但是你很难想象这一波呢，其实整个过程当中分3个部分，第一个就叫框电厂。风力发电，还有绿电厂，那就是我们说的渔电共生，或者是农地就变成电这是一块。第2块呢，我们称之为叫做金流。好，因为你为了要绿电，所以各个行库呢几百亿砸下去，而这金流呢就创造可怕的收益。好，就是很多人就要抢嘛那里面就很多掮客，所以土地价格上涨。
第三个件事情呢，哇，这不得了，因为我们台湾现在这个绿电哦，造成国外这个大型的机构都来台湾了，像贝莱德全球最大基金公司，像日本最大的这个5大商社丸红，还甚至连菲律宾的阿亚拉集团都要来台湾收购这个能源哦，可见这块肉非常的肥。好，那如果这样讲，我们就好好的发展，一步步来嘛，你不要。我刚才讲，这全部总结起来是什么东西呢？我们称之为光电蟑螂。好，这光电蟑螂怎么来的呢？基本上来说，为了取得这块地，所以呢，有些人就知道预知，好，他们很神准。其实这个案例哦，就是有人冲进去买，在这个南部买了一块地，好，那这就是整合完之后，就果不其然呢，政府就发布了那块地呢是光电厂，而且最恐怖的事情是什么？他买的地的面积竟然跟光电厂所画的区域100%相同，巢里有人养肥了光电蟑螂吗？好，所以这样子啊，我先知道你在哪里会在盖这个绿电，所以我从金融业先拿到这笔钱，我想办法把这个以稍微便宜的价格来收购。那因为它本身不做光电，好，那就光电大厂呢就要来跟你买这块地，中间的价差叫做无风险利差。好，那回来这件事情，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当然要研究一下。好，电费一涨，水价都要涨，因为水本来就耗电嘛，就没想到我们就以为台水会赚钱，就没有想到台水去年亏钱了，一口气亏了13亿。结果他们董事长是老实数啊，就说那我们要调高这个水价，对于所谓的大户要调高水价，我觉得有道理啊。大户啊，你知道我们70%的水是由那只有10%的厂商就用那70%的水嘛，所以你要调高水价是 OK 的啊。结果你知道，才早上讲完之后，下午就被打脸。哦，没有，我没有这么说。那到底你涨还是不涨呢？其实水的背后也是因为电价涨，他们承担了这样压力，造成去年水亏了43亿元。水电双缺，然后水电双涨，这样怎么留住你的护国神山？这样怎么安居乐业啊？其实啊，为了要解决，就是因为我们要发展绿能，因为要停止所有的核能、非核家园。那么其实我们已经到了无所不用其极的地步。那刚才讲，比如说我们在国道，不管是西福休息站或清水休息站，很多旅客看到哇，很多的树木都被砍掉了，改做成这个光电板，都说疯了，这个政府已经疯了。这政府确实是疯了，他为了要帮这些光电板找地方，不止我们过去讲的渔电共生、农电共生，那事实上都已经是大量的，不管是渔场也好，或者是农田也好，通通变成良田变光电，渔场变光电。那现在呢，我们看发现休息服务再变光电，然后我们生态保育区变光电，还有我们前一阵子在讲的，我们连军区就是国防部一些应该要隐秘的地方，它照样在做这个光电板。大家讲说太离谱了吧？这难道是要告诉这个中共说，我们的战车就在这边，我们的军区就在这边，就可以直接来炸了吗？所以事实上，现在整个的发展是非常离谱的。这个问题其实我们谈了非常的久，可是你觉得有要刹车吗？并没有要刹车的感觉。就是说现在呢，还是尽量所谓的发展，所谓的绿能，为什么呢？就是要符合满足，包含台积电，还有我们一些电子高科技业，还有就是我们要净零排放。因为马上我们就要课征碳税，那所以很多不止大企业，连中小企业他们都要去买绿电，因为他买绿电，他才能够降低他的碳交易的成本。所以呢，现在变成一门好生意。这门好生意呢，不只是说你今天原来要做一些有关于能源的这些商家进来，现在看到外商大举进来。有一些台湾本地的建商也转型，通通都变成绿能了。然后呢，我们会发现一些政治，一些政客或者当过立委的，或当过这个党部党工的，也开始去做绿电。欢迎发现，做酒店的也去做绿电，做黑道的也做绿电。为什么呢？因为有暴利，有利可图。所以在整个的发展过程里面，第一个，我们已经违反国土规划了。我们刚刚在讲的，我们到底应该释出多少的渔场？多少的农田来做光电，已经没有人在管了。各县市自行去发展，而且已经出现了很多的弊端，其实很多人都要被抓去关了。那另外就是我们现在无止境的去拓展这些光电，会损害什么样的利益？包含大家就很多环保团体在担心了，马头山
这样的，比如说穿山甲的保育是不是因此而就受到这个影响？所以，如果我们今天不悬崖勒马，对于我们错误的能源政策要去检讨。如果是继续错误的能源政策继续下去的话，那么这些光怪陆离的事情会继续上演。是元之，你怎么看？昨天有这个消息啊，就是有关于国道高速公路休息站要种电移树这个消息出来啊，大家很生气嘛。那我本来以为要砍树啊，要砍树移到别的地方。那个虽然他们讲说最后还会再移到别的地方，但是树这样移来移去，对树的生态就破坏了嘛。但是我昨天刚好有机会跟民进党的人同台啦，他们来解释，他说这不是缺电呐，哎呀，你们只要打开手机就知道我们现在备转容量是多高，绝对不是因为缺电所以大量的种电，错了哈。其实他在讲话有一个导果为因呢，为什么呢？因为现在是不缺电，即便是不缺电，但缺光电呢，因为2025年蔡英文所定的非核家园是绿电要到20%嘛，20%里面光电占的比例是20 G 瓦。可是现在光电要到20 G 瓦，还有差一大段，所以它实际上是为了要达到2025非核家园的目标，所以开始大量种电。现在已经放弃这个目标了，本来是20%，现在已经降到了15点多，16%不到。但是他能尽力要做嘛，能够做多少算多少。所以现在你知道那个能源局算是上从碧路下黄泉了，在找地方可以种电啊。你看，不只是跟那个交通部合作在休息站，他也跟学校合作啊。在学校的部分的话，有些教室的屋顶或者是风雨操场上面的屋顶也是在种电，可是这部分其实因为我就有接到陈情啊，就是我有选民是住在国小的附近，他就跟我讲，他就说以前没有种电的时候，他们夏天其实没有那么热，但是现在种了电之后，不知道是热岛效应还是什么，那个风吹过来都是热的，但是影响到他们，所以整个大量种电结果是确实是有破坏到环境。那这为什么？这其实就是因为非核家园要为了他们的非核家园意识形态神主牌的关系，就是因为意识形态造成整个环境这样破坏。然后更严重就是2025年核三厂如果要，因为我知道洪伟我们在推那个法律的修订嘛，如果说有通过台电如果愿意从善如流的话，那可能状况会好一点。可是法律通过，如果台电还是坚持我就是不启用，它可以不启，它还可以坚持不启用嘛？那状况就是等于是我们核电是比较便宜的，那你假设你购买绿电的那个越来越多，成本又越来越高，那电价一定会涨啊，因为台电现在就是亏损啊，台电亏损，如果你电价不涨的话，它怎么去平衡呢？所以这个又会造成涨价的状况，所以这个问题其实是非常非常严重的，而且现在蔡政府他们现在为了要拓展光电，其实现在还动脑筋动到违建上面去，为了要推那个屋顶啊，所以他让违建上面都可以铺光电。我觉得这是非常荒谬的一件事情啊。然后再来就是，现在很多光电板的案场的申请呢，实际上是被地方政府挡下来。政府认为说这个会破坏环境，所以不让它过。可是到时候如果强加硬要过的话，真的对环境会破坏啦。树砍掉就是会影响光合作用，就是会影响近零碳排啦。所以这个问题其实真的非常严重。邀请您一起加入57爆新闻会员，跟俊相一起挖真相。